是铁板烧餐厅还是时尚夜店，大有厨艺又有大将之风的铁板烧。看年轻主厨如何让铁板料理穿上霓裳华服，在白色碟盘的伸展台上千娇百媚，勾魂摄魄。歌舞力 C 马就马垮贵，在铁板上会跳舞的小笼包，以及会做体操的舒服雷，不要不。体验最新铁板料理好滋味，都在周五晚间9点美食新闻。